复兴航空载船飞安事故，复兴航空一架台北飞往金门的 B22816 班机，上午10:45起飞后不久，擦撞南洋大桥后坠落基隆河。飞机坠河后，部分脱困的民众站在河里，依着断裂的机身等待救援。这架班机载有53名乘客，包括2位孩童、31位大陆游客，机组员则有5人。台北市和新北市的警消中午以前救出16人，包括1名男童，分别送往汐止国泰、忠孝医院和国军松山医院治疗。中央社综合报道。